老师，你看看他都发不出来声音了，他肯定不好意思。宣布结果吧，我是冠军。妮妮，你先别着急，我现在有红心能量，我可以给小南补充颜色。我点，我点，我点点点。啊？哎，老师，我可以发出声音了，我再来，我唱《孤勇者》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肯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好啦，老师，好，我现在宣布这次歌唱比赛的冠军是干什么？把他一完。明天还有一次机会呢。哼，今天呢，我宣布这次歌唱比赛的冠军是话费已用完，带走。不要带走老师。看到了吧，这老师啊，明显的是告诉大家，冠军是我。怎么老师一到宣布结果话费就用完了，肯定有猫腻。有什么猫腻啊，自己不争气还怨别人。我要去洗脑答案。你怎么回事呀，好像陷入了时间循环一样。哎，我有小精灵。小精灵，怎么啦小白？老师，我们一起参加歌唱比赛，老师一到宣布结果的时候，老是话费用完，到底怎么回事呀？那你可以和我讲一下你们当时比赛的情景吗？行，当时呀，比赛是这个样子的。老师，我来。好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。老师，我不会了。你这唱的什么呀？行了，给小南了。行。谁唱的最难听，谁就是本次的冠军。我宣布，冠军是。话费带完，带走。不能带走啊！这次唱的难听，冠军是我。唱的最难听的原来是你呀、啊，是不是你搞的鬼呀、啊？我，对，确实是我。我跟黑魔王做了交易，没想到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都怪我。这老师可怎么办呀？那赶紧去找黑魔王。